比一天好吧？一天比一天好。你一共才吃2天中药了才？对，是的。哦，行。这个小朋友主要是反反复复咳嗽1个多月了，然后主要是咳嗽有痰，晚上咳嗽为主。他吃了很多西药，吃了很多消炎药，也没什么用，然后反反复复咳嗽。现在孩子情况好多了吗？现在是？对，他好多了，他没那么没，他只要前面那个到那个痰多，他痰没咳就没咳了，今天上学去了。其实他这种咳嗽不是肺部引起来的，也不是支气管引起来的，所以你吃消炎药没有用。我的判断是鼻后滴漏综合征引起来的，他喉咙那里有痰，是鼻涕往后面滴引起的鼻后滴漏综合征引起的咽炎性咳嗽。这个孩子的妈妈不太相信中医，我说你先给你开1天中药，吃完之后当天晚上咳嗽的频率就减少了。后面我让他开了2天的中药，然后今天复诊的时候已经好了很多。你到时候带过来给我看一下吧，你大的，因为你大的舌苔是比较偏紫，他今天还有很多淤堵在体内没有化开来。我打算星期六放假的时候把2个孩子带过去都给你看一下。好的，你注意一下饮食啊，这段时间不要吃奶茶跟水果、牛奶之类的东西，好吧？中医只要对症就会很快，只要辨证论治，抓住病机，效果就非常的快。这个小孩子主要是三焦上面有寒湿，所导致阳气不通，所以反复有鼻涕产生，鼻后滴漏，是鼻部的阳气不通所导致的。只要把三焦经上面的寒水给去掉，把阳气温通，他的咳嗽自然而然就消失了，他的痰自然而然就化掉了。